四、性别构成，男性人口为7亿2334万人，占51.24%，女性人口为6亿8844万人，占48.76%，总人口性别比为105.07%，与2010年基本持平，略有降低。出生人口性别比为111.3%，较2010年下降6.8%。我国人口的性别结构得到改善。